新华两岸快锐评，大家好，我是吕璐。近来台海局势紧绷，台湾《中国时报》评论指出，520之后，大陆军机到台海上空，如同是逛自家的厨房，很明显，两岸的台海边界更加模糊化。在政治上，则是意中清晰化，逐渐没有模糊空间。解放军军机频繁出现在台海上空，自然跟美国宣布印太战略后，军事上也打台湾牌，美机美舰来刷存在感有关。大陆方面必须要随之增加军机扰台的次数，以宣示主权和警示台独。评论表示，解放军军机绕台方式包括多次飞过所谓海峡中线，进入台湾西南所谓防空识别区等等。一方面以军事行动让一个中国原则打破两岸原本具体存在的所谓界限，扩大其军机活动的范围。另一方面，台媒分析，借由频繁的绕台行动，台湾军机也需要频繁升空，而大陆方面则可以通过电子侦察等方式摸索台军每一次的战术动作，用大数据来分析台湾的接战准则。评论指出，在政治上，当民进党弃9·2共识而不顾，而国民党则被民进党牵着走。大陆方面也没有搁置争议的理由，台海边界模糊化和一个中国原则的清晰化。大陆不断主动出招，而台湾只能被动以对。当决定权已经全部都在大陆，绿营的两岸政策只有守势，只要一有破绽，必被攻破。此前，针对美国军机飞越台湾一事，国台办明确指出，美军机飞越台湾损害我主权、安全、发展利益，违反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是一起非法行径和严重挑衅事件。我们对此表示强烈不满和坚决反对。民进党当局勾结外部势力，侵犯中国主权、安全，破坏台海和平稳定，祸患岛内民众安全福祉，我们对此表示强烈谴责。与此同时，国台办强调，我们有决心、有意志、有能力，坚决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发展利益。我们严正警告民进党当局，不要误判形势，不要低估全体中国人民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坚强意志和坚定决心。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欢迎大家跟我们进行留言互动。我是吕璐，下期再会。